家好，我是 Summer。今天 Summer 要和大家一起来开箱了，我们要开箱什么呢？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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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哇！小豆子迷你衣橱，我们还有小豆子装扮套装，哇，是不是很神奇、很好玩、很想要一起开箱呢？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！当当，现在呢已经把这个衣橱都打开了。哇！首先我们邀请它的主人小豆子，小豆子快出来吧！这个衣橱的主人就是小豆子。我们让小豆子站在这个地方吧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小豆子都有些什么样的美丽的衣服吧。小豆子呢，一共有两双鞋，一个是粉红色的高跟鞋，一个是芭蕾舞鞋，是紫色的哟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要看一下小豆子的饰品了。一个呢是手提包，一个是王冠，金灿灿的哟，超美的。我们也把它放起来吧。接下来呢，要隆重介绍小豆子的衣服了。我们来看看都有什么吧。嘉奖，一个呢是公主裙，一个呢是芭蕾舞裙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给小豆子换装了。首先，我想给她穿芭蕾舞裙。小豆子，你过来吧。亮闪闪的芭蕾舞裙就这样穿好了。好了，现在呢完成，下一步呢我们就要穿 princess 公主裙了，让我们来给它换装吧。啾啾，哇，我们超美的小豆子公主已经出来了。哇，有没有很漂亮？当然还没有结束了，我们要给她穿上公主高跟鞋，粉色的，哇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时尚搭配。最后呢，我们还需要像公主一样的皇冠。来，公主殿下，我为您戴上非常美丽的皇冠。哇，超美的，超美的！小豆子的衣橱呢已经介绍完了，接下来呢我们要给它进行穿搭了，有请小豆子。还有小豆子的朋友宋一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给他们两个进行打扮吧。这里呢有两个咻咻贴纸了，可以给他们进行穿搭哟。那我们赶快开始吧。我要给小豆子穿雨衣，因为呢下雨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小豆子呢，首先穿上雨衣。现在呢，小豆子的雨衣已经穿好了。当然呢，不能只穿雨衣了，只穿雨衣的话就会被淋湿，对不对？因为头发嘛，所以呢，我们还需要有一个雨伞。来，小豆子，拿好你的伞了。喂，现在呢，我们这个雨衣 coding 已经完成了，我们要给宋一穿了。宋一穿这个非常可爱的卫衣夹。咻，卫衣牛仔裙就完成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穿第二套衣服。当然，小豆子是有两个造型的，一个这个，一个这个。我们来选衣服吧。我觉得小豆子第二个一定要有不一样的风格，所以我决定给他穿这个。和刚才的衣服呢就不太一样了，因为刚才嘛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服装。接下来我们要穿一个比较潮的。哇，有没有很时尚？穿搭已经完成，不过小豆子好饿，要吃东西，所以呢我们给小豆子拿一个可乐，再给他拿个面包吧。
来，小豆子，快吃面包吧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给宋一打扮，我看看宋一要穿什么。OK， 我们给他穿这个吧，连衣裙，粉色的，有没有非常搭宋一这种非常淑女的性格？冰冰，宋一已经穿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还要给宋一穿上长筒袜，而且是彩虹色的哟。哇哦，完成了！决定给他穿一个有点水手服的短袖短裤。帽子，可爱的小熊。啾啾，我们小豆子的时尚又完成啦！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给宋一做了。我觉得宋一可以穿这个。哎呀，我觉得好像一个胡萝卜呀，所以我给他配一个这个植物，让他拿着。下一套呢，我决定给小豆子穿上他的经典衣服。OK， 接下来呢，给宋一穿上这个非常可爱的碎花连衣裙。现在衣服穿好了，我决定再给他穿一个非常可爱的粉色的小鞋子。啾啾，宋一和小豆子的时尚完成。小豆子，你知道吗？明天咱们要去派对，你说我们穿什么好呢？哦，明天有派对吗？我都不知道呢。啊，你不知道吗？我可以穿得很漂亮才行呢。我要赶快去准备裙子，我走了啊。什么事啊，小豆子？啊，怎么办？明天要去派对，但是我都没有衣服穿，我只有这一件，怎么办？不用担心，不用担心，有我呢。我是谁呀？我是 Summer 呀。有这个呀。我这个可不是包包哟，我这个可是衣帽间。你看好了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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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嘿嘿，那我要穿公主裙了。哇，好美呀，好美呀，嘿，那我现在要去派对了 ，Summer， 下次再见了。今天呢，小豆子衣裙还有小豆子穿搭到这里结束了。离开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点赞还有订阅哦。当然今天还有问题了，就是小豆子的穿搭到底哪件更好看呢？一公主裙，二芭蕾舞裙，一定要留言告诉我哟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还不知道这首歌吗？一起去听听吧。美丽的林可魔法世界，陷入了危机。从天而降的小林公主，我们来拯救魔法世界了。小风铃们，回味我们应援吧。3月1日，知道是什么时候吧？大家会陪我们一起踏上魔法世界冒险的旅程吗？魔法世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， 今天要开始读信呢。这封信呢是来自广东深圳，自称是大风铃的邓佩贤小朋友，今年呢11岁了哟。他说非常喜欢林可家族的小林月儿和夏天马叔坤坤，希望可以有时间的见到我们哦，并且呢他有画一个玫瑰花哦，你看说是送给林可家族的。
并且呢，他还送了三颗非常可爱的发卡，我觉得应该是送给我们三个的吧。林可家族在这里等你的来信，还有什么想说的，一定要寄信给我们呀。